全部冷媒现货供应。这冷媒是 R134A， 汽车、冰箱、冷气都可以灌，环保冷媒 R134A 哦。那这一罐280克，好，280克，来效期哈，我们都是最新的，最新制造。这是止漏剂，冷媒止漏剂，这里面有冷冻油，也有荧光剂啊，侧漏、补漏都可以。基本上，冰箱、冷气、室外机、汽车都可以补。哦，那如果你是要做抓漏，里面也富含荧光剂。到我们卖场去购买。